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關掉 Calle 4090的電源，安全第一。接下來，我哋要檢查吸塵機的濾網。打開機身，輕輕取出濾網，檢查有冇灰塵或雜物堆積。如果濾網太髒，可以用水沖洗，等佢完全乾透後再放返入去。建議每隔一段時間就要清潔一次濾網，以保持吸力。然後檢查吸塵機的插頭。插頭如果纏住毛髮或其他物件，會影響清潔效果。用剪刀小心地剪開纏繞物，確保插頭轉動自如。插頭如果磨損，就需要更換，可以聯絡我哋進行免費診斷，幫你確認需要替換哪些配件。接下來，我哋要檢查電池狀態。Calle 4090的電池通常有一定使用壽命，如果你發現充電後無法正常運行，可能需要更換電池。你可以選擇上門取件服務，我哋會為你提供方便快捷的維修服務。在維修之前，記得先獲取報價。你可以透過我哋的網站或者電話聯絡，提供機器型號同問題，我哋會即時給你一個合理嘅報價。最後，保持設備的清潔同定期維護，係確保Calle 4090長期運行良好的關鍵。如果你對維修或保養有任何疑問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同送件服務，令你無後顧之憂。記住，定期檢查同維護，能夠令你嘅清潔助手更加耐用，保障你嘅居家環境潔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